在当前参与防控疫情的医护人员里，有这么一群人，他们并不为大家所熟知，但从病情的诊断到流行病学调查，再到密切接触者的隔离，都少不了他们的身影。今天我们就带您认识这么一群冲锋在前的隐秘卫士。哪个医院的呀？中医院复检的。每天市疾控中心的实验室都会收到各家医院送来检测的生物样本，为了避免与病毒近距离接触产生感染，消毒工作丝毫不能马虎。我看你刚刚是给这个箱子消毒，对对对，那个里面的罐子也要消毒，实验人员才能进去从那边取那个样品来。这个是我们的样品传递窗，我们来的样品都要先放到样品传递窗中，然后先用紫外灯消毒过后，然后实验人员从另外的门进入以后，再从这里拿我们的样品。我们前期主要做一个是核酸的诊断，确认是他是不是新型冠状病毒阳性。技师陈泽辉是两个年幼孩子的父亲，因为各家医院送检样品的时间不同，实验室24小时都必须有人轮流值守。从年前接到任务后到现在，陈泽辉就回过一次家。上周他基本上每天都是007，也就是一周7天，几乎每天都工作到0点，累了就在实验室打个盹，醒了接着干。大的已经送回丈母娘家了。为啥？怕顾不过来，因为我太太也在这边。双职工。对对，双职工。你太太是哪个科室的？我太太在后勤保障组。我们现在是要准备进去了。蒋丽娜从事检验工作已经第10个年头了，最近她的主要工作任务就是对新型冠状病毒样本进行检测。我们这种防护服要穿几层？几层啊？就是那种工作服，一次性防护服，然后还有一个我们临时性加了一个一次性的隔离衣，反穿的，那个是为了保护我们的前襟。这个特别闷吧？很热。我看你的手上手套已经是出汗了。是的。这个是要换脚套。对，穿上这个我们就变成小防鸭了。整个更换防护服的过程持续了半个小时左右。由于防护服都是一次性的，穿上和脱下都需要遵循严格的步骤，因此蒋丽娜和同事们一个小时前就停止饮水，避免反复穿脱防护服。接下来他们将在实验室里完成对病原的检测，这个工作至少将持续3到4个小时。蒋丽娜告诉我们，她当前最大的心愿就是希望检测到的每一份样本呈阴性，每位疑似患者都能排除患病可能。本台记者报道。